去外婆家喽。哦耶！是外婆啊，外婆经常给你打视频的呀。这是谁的家呀？快点过来，这是外婆的家。外婆的家呀，快点，外婆家来了，今天生日。把红包给太多了，不要给了。转账很多了，不要拿了。哇塞，外婆这个买的是啥？来坐。木西，你太幸福了吧？谢谢没有，谢谢你看，啊、阿姨去了丽川，你是爸妈对我们是很好的，没事都是啊。那是应该要对你好啊。嗯。中秋三的时候就是你在那里啊，陪伴呐，照顾他们啊。辛苦了啊，好辛苦的啊，去丽川那么久啊，时间还家里也有小孩。哎呦，没事了，你现在回来了，是不是？哦。那这个伯伯的帽子呢，他就那个一起到家里，就戴这个伯伯的帽子啊。哇，现在呢，现在每天吃吃他胡须没有啊？吃了。啊，每天吃了胡须。来，有点热啊，我把衣服脱了啊，有点热。上网子是热。哎呀，这脱的衣服自由了，是不是？你看，想怎么动就什么动，你看，你看。那我了吧，这血缘关系，血缘关系，它不会认很久的身。你这什么呢？这是你的吗？妈，姐，今天我们做一个重大的决定。今天开始住到妈家来了啊！谁？这么客气的房子，哪里一般般呢？拿东西吃是不是？老婆哦，这么大的手啊，好，打打碰碰的。哎呀，脱了衣服就自由了，你们。来，再拍拍手啊！脱了衣服就自由。欢迎，欢迎我们西西啊，到外婆家，哎呀，好棒哦！这到底是目前为止、哎、就这么个外孙女，嗯、你们看你们的正前方。去你外公那边，我都说错了。对啊，外公迫不及待了，好了，去跟外公玩吧。去外公那边。